欢迎收看全民风车吧，大家好，我是以晨。相信你看到标题点进来了，你可能吓了一跳，但是首先还是要邀请各位订阅全民风车吧，因为人的一生啊，你可能开至少要买个三四台车，如果再多一点的话，可能一辈子要买到四五台车，所以我短时间之内这十几二十年，可能我要伴着你一起走过，所以邀请你订阅全民风车吧，旁边的小铃铛打开，甚至我的粉丝团，我的 IG，我们官方的 LINE at 都邀请你一起按赞追踪起来，最新最快的消息你马上就收得到。好，我们进入正题哦。福特这一两年来呢，有没有觉得非常的热闹？因为推出了新车嘛，例如说去年帮大家试驾的大改款的 Focus， 包含了全新大改款的酷咖，非常非常的热闹，在车市呢关注度也非常的高。那么在汽车市场啊，其实有一个不成文的默契，例如说三年一小改，小改款嘛，五年一大改就是大改款，或者在全新的年份里面会做出配备售价的调整，变成年式。例如说现在是2020年，可能就会有20年式。但是在今年四月的时候 ，Focus 推出了四门的佛型款，你可以把它称为20.5年式。那个时候推出的时候，哇，好多人看了好喜欢，纷纷私讯来问我，以晨四门的 Focus。佛型款蛮心动的，但是它究竟会不会推出四门的 ST Line 呢？又或者是有人已经订车了，但是他好喜欢雾黑的水箱护罩啊，有什么办法或者要花多少钱才可以把它换上去呢？如果你也有以上这些想法的话，我想告诉各位，不用再劳神伤财了，因为它真的来了。福特可能把它定为20.75年式。真的来了 ，Focus 四门的 ST Line， 一起试驾吧。目前在台湾所推出的四门 Focus 20.75年式售价以及编程，先帮各位放在荧幕上，价钱编程给各位参考看看。好，最主要的改变就是我左手边这一台全新推出的四门的。ST Line， 而且是 Lomo 款式哦。那我右手边这一台呢，原本啊它叫 17TSR， 现在改为 17SLA。 好，什么是 SLA？ 其实 SLA 这个代号啊，就是福特的后多连杆版本，所以这两台它其实搭载的都是后多连杆，但是 Lomo 比较不一样，它的圈簧啊、它的衬套啊、它的阻尼啊，都做了运动化的调教，甚至在整体的车高上面降低了 10mm。 好，为什么会做出这样的改变呢？其实我觉得很简单呢，我们可以从销售数据上面可以看出一些端倪。例如说今年啊，2020年真的是一个不好过的一年，但是在一到七月的挂牌数量，以五门的 Focus ST Line 这一台车来讲的话，扭力梁版本大概是1000出头，多连杆版本大概快3000台，所以销售比例来说的话是1:3。所以从这个数据来看的话，台湾的消费者或许真的比较喜欢多连杆的版本，但是我觉得这个数据也不一定啊，因为它的售价老实讲差一点点而已，这样看起来的话，的确买多连杆版本是比较划算的一件事情。好，不管怎么样，我想在台湾的福特啊，甚至在德国的福特开发团队，他们很快的发现了这件事情，所以这也是为什么他们马上推出了20.75年式。或许这样快速的变动让很多的消费者觉得不太适应，但是以成绩、以行销的角度来讲的话，真的不得不承认是非常成功的一件事，是吧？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外观。以外观来说的话，我之前试驾过四门的这个 Focus， 如果你没有看过的话，帮你放在右上角的小白点，点开之后你可以看到所有的四门 Focus 试驾。好，以外观来讲的话，换上了全新的 C2 底盘，空间加大了，前面一样有大家俗称为马丁头的水箱护罩，造型非常的经典，尤其它的设计团队是位在德国，所以在整体的设计刻画以及它的笔触上面，真的还蛮有那种进口欧洲豪华房车的感受。它的线条是非常非常流畅的，以我个人来说，我喜欢这一台 Lomo 款式，因为它在很多的配备上面让它看起来
肃杀的气息、运动的气息是更浓厚。例如说前面有提到的雾黑的水箱护罩，中间呢还有一些蜂巢状的一些搭配哦。其实你看跟这个17SLA 它营造出来的感觉上面就完全不一样。17SLA 它用上了更多的镀铬饰条，甚至在雾灯的面积上面也比较大，整体来说正面看起来质感非常好。但是 ST Line Lomo， 哇，这种运动感觉我认为年轻人会是非常喜欢的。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车侧差在哪里。车侧也是我认为 ST Line Lomo 更帅气的地方。第一个，为了显示身份，叶子板上面有写 ST Line。 好，重点是刚有提到了它的整体的线条非常流畅之外，在 ST Line Lomo 上面尾箱上还搭配了一个小鸭尾，其实我觉得这让它整台车看起来有一种画龙点睛的感觉，而且看起来的确是更战斗了。重点是还有侧裙，跟 17SLA 它的侧裙是完全不一样的表现的手法。再来就是 ST Line Lomo， 它这个铝圈真的很好看啊，双色切削的质感上很好，黑色的地方采用的是雾黑的，各位有没有发现？还有窗框，它也采用了雾黑的处理，跟 17SLA完全不一样。 17SLA 整台车看起来它就 bling bling 的一直在发亮，所以精致度豪华感给人比较好。但是 ST Line Lomo 整体来说很暗，看起来好像很低调，但是却又无时无刻散发着很凶悍的感觉，这种感觉年轻人真的是会蛮喜欢的。好，还有另外一个重点，就是在碟盘在 20.75 年式上面通通升级了，它的大小全部都超过了 300mm， 前面有 308mm， 17SLA 也是哦，后面呢达到了跟正 ST 一模一样的 302mm。 重点是这两台车还是有一个地方不一样，就是卡钳的部分 Lomo 款用了红色涂装， SLA 它就没有了，所以这整体来说看起来氛围的营造上面也是相差很多的。车尾的部分大致上的轮廓其实是差不多的，车型牌至中，尾灯造型通通都是一模一样，最主要不一样的地方集中在下保险杆。 Lomo 款式呢甚至做了一点下扰流式的设计，而且采用的是单边双出式的排气管， SLA 呢它做的是单边单出。同时呢Lomo 款当然名牌很重要，一定要摆出来。其实从这个角度看哦，我发现啊，还有一件事情我再补充一下，两台车轮圈造型不一样之外，寸数也不一样。 17SLA 为什么前面是 17？ 很简单嘛，它搭的是17寸的铝圈， Lomo 款它是18寸，而且原厂一出来，天哪，米其林的 PS4 非常有诚意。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行李箱空间。开启的方式是电磁阀开启，打开之后，有些人为什么很喜欢五门哦，有些人会觉得哇，好像五门打开之后行李箱空间比较大，其实不是，四门的比较大，而且大很多，它的空间数是511公升。那以五门的 Focus 来讲的话，只有341。但是不可否认的就是掀背车打开之后，它的高度很高，所以你在塞一些东西的时候，它使用的弹性上面会比较丰富。但是真的要讲到空间的话，Focus 四门款511公升，同时还支援了6/4分离倾倒的功能，所以在使用上面空间是它比较大哦。好，再来，站板打开之后，里面提供的是打气机、补胎剂。那同时呢，因为这两台车都有标配 B&O 的音响，所以后面还看得到重低音喇叭。我现在是在 Lomo 款式里面哦，我先来讲讲17的 SLA。跟 Lomo 款式它有哪些东西是一样的？第一个，抬头显示器，这两台车都有，里面显示着时速啊，或者目前的速限啊，或者是目前辅助安全配备，也就是 Copilot360 运作的状况等等资讯，都会显示在这个里面标配。再来，这两台车同样也都有的 Sync3， 它有内建了导航，甚至现在很主流的 Android AutoApple CarPlay 它都有，全中文繁体化，而且速度非常的快，线上可以自动更新。好，接下来下面12伏特的电源啊， USB 啊，或者是无线充电板
这些都有。换挡的方式采用的是旋钮式的，后面采用的是电子式的手刹车，所以省下了不少空间。这两台车也都是一模一样的。那么最重要最重要，它的核心科技就是我在驾驶的时候可以使用 Copilot 360，不管是 Lomo 款式、E7 的 SLA， 通通都有。那这套系统我体验过非常非常多次，不管是它的 IACC 主动式的跟车系统，甚至它还融合了 TSR， 它可以有效的避免你超速。这套系统非常非常的灵敏，甚至还有车道维持辅助系统，它的半自动辅助系统达到了 Level 2。这个刚出来的时候大家都吓一跳，其实福特牛肉一向都是这个样子，很敢给嘛，对不对？好，这两台车一样的地方是这些哦，但是当然有不一样的地方。例如说这台是 Lomo 款式嘛，想当然它在很多地方它就会加入比较运动的元素，例如说饰板 ETSLA 的话就是银色的饰板，Lomo 款式就是采用这种类碳纤维的饰板，不管在中控台上还是门板上面都是用这个。再来，方向盘虽然一样都是三辐式的，但是 Lomo 款式采用的是平底，而且还搭配了透气皮，内部红色的车缝线，这个看起来运动感受就强化了许多。还有就是我坐到的这张座椅，这个座椅啊，如果是 Lomo 款式的话，它采用的就是双材质拼接，一边是皮革，中间有一点像鱼鳞纹，看起来还有一点闪闪发光的感觉哦。那周围呢搭配的是红色的车缝线，跑车化的座椅，侧边也特别的去强调它整体的包覆性。好，最重要面积也是最大的，就是顶棚采用的是黑色的，整体的内装氛围上面完完全全的就不一样了。还有在 Lomo 款式上面加入了8项的电动调整座椅，那之前在5门的 Lomo 款式上面大家可以看到的是手动调整，但是在新年式推出之后，5门款的 Lomo 也一并改为跟4门的 Lomo 款式一样电动调整。好，额外插播一则消息哦，就是有网友写信会来问嘛，就是5门的 Lomo 之前说是限量款式，那到底是有限量还是没有限量？统一回答各位哦，在全新年式推出之后，毕竟5门的 Lomo 款式它是贩售主力嘛，所以全新年式推出之后一样，它就是常态贩售款，就跟4门的 Lomo 是一样的，所以请各位放心。另外一点很重要的就是后座空间的表现，后座空间表现以我身高180公分的人去坐的话，前座我先调整成我的标准坐姿，我去坐后面之后呢，膝部空间大概是一个拳头再多一点，头部空间大概是4个指头左右，整体来说空间表现是相当充裕的。今天我们要试驾的车款是福特全新推出的4门 Focus Lomo 跟 E7 SLA。现在我在的这台车上呢是 Lomo， 不要问我为什么，因为我比较喜欢 Lomo。那当然 ，Lomo 款推出之后，很多地方其实跟之前是一样的，先让大家了解一下，例如说它的引擎啊、它的变速箱啊，包含它的车体结构等等都是一样的。它搭载的是一具 1.5 升直列3缸的汽油涡轮增压引擎，最大马力是182匹，最大扭力是24.5公斤米，搭配的是8速的手自排变速箱哦，前置引擎、前轮驱动、4轮碟刹，整体来说，整个车用 C2 模组化底盘打造而成。好，既然这么多一样的，你就会好奇了，那到底哪里不一样，对不对？好，不管是 Lomo 款式或者是 E7 SLA， 最主要我们今天要体验的很重要，就是因为它后面的后悬吊系统呢通通采用的都是后多连杆的。其实这一套悬吊系统啊，它会搭载在福特自家动力比较大的车款上面，例如说正 ST 嘛，或者是重量比较大的就是 Focus 的 Wagon 啊，你都会看到它采用这一套系统。所以它现在下放到了 E7 SLA 或者是我现在开的这台 Lomo 上面，其实使用起来都是绰绰有余的。换上去之后有什么差别呢？有，就是可以让你在很极端的运动状况之下，很极端的运动状况之下表现得更趋近于稳定。各位要注意哦，我讲的是很极端的运动状态之下，一般驾驶啊，例如说我这样顺顺的开山路，慢慢的在市区，其实
差异或体现出来的表现，我觉得差异并不是非常大。它真正的价值在于速度很快很快很快的运动表现。好，那么在整体驾驭起来的感觉上面啊，这一套后悬吊系统啊，当然也用上了很多福特自家的一些科技嘛，后悬吊科技，例如说独特的后下背的控制角度啊，多点式的衬套啊等等，让它在作动的时候，它的角度可以更多元。总而言之，福特在底盘操控的表现上面，我觉得你不用去质疑，它每一次开起来都是非常有运动水准的。那么搭载了之后呢，让它开起来，我觉得我有很多心得可以跟大家分享，尤其是 LOMO 跟今天的 SLA， 甚至五门款式，我都可以跟四门来做一点点的比较，给大家参考看看。那这一台 LOMO 款式开起来啊，我觉得跟 SLA 有很大的差别。首先 LOMO 款式哦，为什么叫 LOMO？ 你要先了解哦 ，LOMO 呢其实是福特位于比利时的一个调教厂，那 LOMO 车款就是从那边调教出来的，那它为的就是为运动而生。所以第一件事情就是 LOMO 在路上的感觉，你会觉得路感比较多，弹跳感比较多。但是这一点很有趣哦，跟大家分享一下。之前我试驾五门的时候，我都跟大家说 LOMO 其实弹跳感比较重，如果你要舒服的话，你反而是要去选择 ST Line 扭力梁版本会是比较舒服的。但是在四门的 LOMO 款式上面，我觉得它的悬吊搭配非常的平衡，在一般的驾驶过程当中，虽然路感比较明显，但是我觉得也算是舒适的。奇怪哦，五门跟四门同样都是 LOMO 款式，怎么表现会不一样？我觉得很简单的，因为车长上面不一样。例如说五门4.3米多，四门的4.6米多，其实后面四门的就多了一截。所以重点你一定听出来了，没有错，就是车辆的配重上面导致它在整体的动态表现上面是完全不一样的。五门后面少了一截，弹跳感真的是比较明显，但是四门的因为后面多了一节重量摆在后面之后，它的前后的平衡会做得比较好。那当然它的动态表现我觉得也是非常的出色哦。另外它搭的原厂的尬卡链就是米其林的 PS4， 抓地力非常好。好，再来就是它的悬吊调教跟17SLA 是完全不一样的，不管是前面还是后面，不管是它的圈簧设定，或者是它的阻尼设定，甚至它的多点式的衬套，全部都做了强化。所以在弯道的过程当中，你会发现这台车很稳，而且很好控制，路线的选择上面也相当的出色，动力扭力也相当的足够。我觉得这个部分是 Focus 一直以来给人的感觉，就是动力强大、安全、科技，而且呢，操控真的没有话说。这个底盘真的是足够扎实，而且在整体的方向盘的转向啊、指向性上面都相当好操控。像我过这个弯，而且它这个配胎真的是蛮不错的。米其林 PS4 让你从新车展件一交车一出来，你马上就可以好好体验到什么叫做 Focus 派的操控体验。哇哦，好，这个是 LOMO 这样的表现，其实让人觉得一点也不意外啊，因为之前试驾过了五门的 LOMO 嘛，相当的出色，相当的好开。好，那接下来我就要跟各位分享一下17SLA 开起来又是怎么样。首先呢，17SLA 这台车它搭的就是17寸的胎，那这个17寸的胎呢，开起来就非常的轻快。你不要小看这个一寸哦 ，LOMO 是18寸 ，SLA 是17寸，在加速的表现上面，你看哦，18寸框也重了一些，胎皮也重了一些，所以 LOMO 在加速上面相对了慢了一些。17SLA 在整体的加速过程当中相当的轻快，如果以直线的话，真的 SLA。会明显的快很多，这个很有趣。但是到了弯道表现又不一样，17寸的胎让它在整体的过弯表现上面一定会差一些些，加上它的尬卡链是马牌的 UC6， 所以第一个弯之后你就会发现啊 ，UC6 跟 PS4 它在整体抓地力表现上面是完全不同一个层级的。 PS4 在整体的弯道抓地力上面真的是相当相当的出色，但是 UC6 呢会稍微有一点点滑滑的感觉。好，接下来就是它的悬吊调教。
如果你真的很喜欢一台很舒适、很舒适的车的话，我觉得 E7SLA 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啊。因为 E7SLA 它在前后悬吊并没有像 Lomo 一样做了那么多的强化，所以你在直线加速的过程当中压过了一些坑洞啊，或者是人孔盖，你都会觉得相当的舒适。那在过弯的过程当中，我觉得跟 Lomo 会有一点落差，就是在过弯的过程当中，你会发现它的晃动是比较多的，路线的选择你要多费一点点心力，因为有时候多余的晃动出来就会影响到你车辆路线的选择。我想这是两台车最大不一样的地方。但我觉得比较有趣的是 E7SLA 在极端的过弯过程当中其实蛮好玩的。这件事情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因为其实我以前在试驾的过程当中，我有跟大家分享过，其实我还蛮喜欢扭力梁的 Focus 它所带出来的那种动态表现，因为它的重量降低了30公斤，然后呢，在过弯的过程当中，屁股也带了一点点滑尾，让你的车头可以做更好的控制，让你尽量的去避免前置引擎前轮驱动比较容易出现的推头，但是在后多连杆的这个动态表现之下呢，其实后面抓得非常非常稳，这个是我在五门上面得到的心得，包含四门的 Lomo 后面也蛮稳的。但是在 E7 的 SLA 它虽然是后多连杆，但是在比较极端的过弯过程当中速度拉高了，你会发现它的车尾居然也会带有一点点的滑移。其实这件事情我蛮兴奋的，因为一台前置引擎前轮驱动的车如果后面带了更多的动态的表现，让你在整体的驾驶过程当中其实乐趣是可以更加分的。好，问题来了，有一些比较极端的观众朋友可能会问我说，那到底哪一台车会比较快，哪一种这个悬吊的形式会比较快？好，理论上来讲，如果你要在赛道上面的话，要在赛道上面，你真的要很快很快的话，多连杆会比较快，但是会快一点点，重点就是差在什么？这种滑移所带来的乐趣，但是以赛车场来讲的话，代表的是你的摩擦力下降，摩擦力下降代表的就是你的秒速会有一点点的下降。但是以一般山路，以一般驾驶来讲的话，我们追求的是乐趣，并不是差的那个是0.7秒。所以我觉得扭力梁版本表现其实也是很好的，在整体的加速度表现上面，其实是扭力梁版本表现最好。所以如果你要那种极致的加速感的话，我看你就是要选佛心版。佛心版又轻，轮胎寸数又低，对不对？那事后的升级上面，你也可以透过悬吊升级啊来做一定的强化。所以我觉得目前 Focus 所推出来的车款，不论是四门还是五门，它在整体的个性以及调性上面，每一台车开起来其实都分得清清楚楚。我认为每一个人都可以很轻松的去找到适合自己的那一台车，不管什么样的悬吊形式都有它的优点，你要看到的是它的优点跟你自己需要的是什么，不要一昧的去追求大家说什么好就去追求什么好，但是不一定，真的是不一定的。好，接下来来帮大家试看看 Lomo 款式的动态表现好不好？过弯，现在我开的是 Lomo 款式，太稳，哇，这真的是太稳。即使刚刚大家听到了轮胎惨叫，但是还是没有出现任何的一点滑移，虽然稳，但是我觉得如果像 E7SLA 这样，后面让它带点点滑移，让车头更快的转向弯心，让驾驶者自己控制，我觉得以驾驶乐趣来讲的话，其实也会蛮不错的。不过我觉得不管是五门 Lomo 还是四门 Lomo， 调教的抓得这么紧让大部分的人开起来或许会比较安心吧，各位觉得呢？好，最后帮大家结尾一下，今天试车试了一整天，你可能会很好奇为什么我要坐到后面去，因为还有很重要的一件事情还没有帮大家体验，那就是后座的舒适性换上了多连杆之后有什么差别吗？现在我在的是 Focus 四门的 E7SLA 后面，那我现在请熊子帮我开车已经坐了一段时间了，我想告诉大家的就是以舒适性来讲的话，
其实并没有什么差别，扭力梁、多连杆，我觉得我前面有讲过了，这个并不是重点。悬吊的形式只有在最极端的状况之下，你才会有所感受。重点是它做了什么样的调教，例如说它有没有做了像悬吊的加强啊、衬套的强化。如果有的话，即便它是后多连杆，你也会觉得路感比较明显，弹跳比较多。所以不管是扭力梁还是后多连杆，在后面的乘坐感受，以17 SLA 或者是五门的后多连杆，其实都是非常舒适的。最后，我觉得 Focus 为什么现在要选择推出四门的 ST Line？ 其实你会发现，在台湾的汽车市场里面，要找到一台美型的外观，而且拥有不错的性能动力的车款，现在应该快要没有了。唯一一个比较接近的，大概是现代的 Elantra Sport， 但是因为环保法规的关系，它卖到今年的年底就不能再卖了。那之后后续的车款在哪里？目前还看不到，还遥遥无期，所以 Elantra Sport 要没有了。好，接下来最接近的可能就是 Altis 的 GR Sport， 它在外观上面、悬吊上面有做一些强化，看起来比较运动，但是它在动力上面呢，跟 Focus 还是有一个很大的区别。所以我认为现在原厂看到了台湾汽车市场性能四门房车的一个真空感，所以现在推出了四门的 ST Line Lomo， 我觉得会是一个很聪明的行销点。但是至于后面卖的怎么样，或者是它的数字怎么样，让我们好好的观察一下。最后，我有一个建议想要给原厂的，大家听看看，不知道大家觉得怎么样？以销售比例、以数据上来看的话，其实每一个消费者好像真的都非常喜欢多连杆的版本，但是并不是大家都这么信任嘛。有些人可能会想要买舒适型的五门，就像今天我们试驾的这个17 SLA 的四门款一样。所以我的建议就是，是不是在五门的 Focus 上面推出一个舒适型的多连杆版本给大家做选择？或许以行销面来讲，以数字来讲的话，这会是一个很好的操作，也不一定。好，不管你有没有什么想法，欢迎各位在下面留言，不管是你的意见或者是你的问题，我都尽量回复各位，好吗？ OK， 以上就是我所有的试驾心得，希望有帮助到各位。我们下次见，我是Ethan，拜拜。有没有？它尾巴要开始带了。它其实17 SLA 开起来好玩啊，真好玩。我是觉得开起来好玩，但是你好像在玩我。